斑驳岁月细节注视的一笔又一笔。铸就了这部一探九州神韵的钢鼎之作。它将时光折叠成脚下的路径，借沧海一粟描述着万古更续。原以为身临其境的我，免不了会由衷赞叹，却发现这里不过是又多了一人，示范着呆若木鸡。谁能想到那苍茫天下的波诡云谲，在今天经由这一道道裂痕来厘清。而这又像在告诉你，瞧，过往的种种，哪怕这般碎去，也定会在某个未来呈现出意义。